杨青，孩儿的爹究竟是什么样子？他是个弯腰景仰的大英雄。善儿，不，娘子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500年了，娘子，你说太上老君为什么肯放过我们？500年了，我们终于能在一起了。你不会嫌弃我吧？我在此立下誓言，今生今世不离不弃。不许你这么说。娘子，你真好看。师兄既然来了，干嘛不出来以身相见呢？菩提，你隐居此山中已近千年，还是不愿出去吗？师兄所来何事呀？封神之战都已过了那么久了，你还在怪我？师兄，若不是当年你不念那同门之情，他也不会。灵宝违背的是正道，在大义面前哪谈得上什么同门之情。算了，都是旧事，不提也罢。这个女孩子你帮我抚养她，照顾好她，走了。女娃娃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铁扇。哦，铁扇。你们几个不好好在家潜心修炼，跑到这儿胡闹什么？说说看，是谁出的主意啊？牛儿，师父，这主意是你出的？大哥，大哥，师父，我是大哥。然后呢？我错了。再然后呢？我小牛甘愿受罚。既然牛儿甘愿替他们受罚，那我就罚你7天7夜不吃不喝吧。合理。今天这里我还要给你们介绍一个新的同修道友。师父，他的名字叫铁扇，以后就是你们的小师妹了，都要照顾照顾她。天地玄黄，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
昼洪荒，润于成岁，润于成岁，绿缕调阳，绿缕调阳，建明巨阙，建明巨阙，珠称夜光，珠称夜光。你知道我的身世吗？不知道。我是太上老君的金丹所化。哎，你不要跟别人说。我发誓，谁都不告诉。傻妞，笨妞。铁山妹妹，嗯，你看，啊，萤火虫。在哪儿？打起来了，快去吧！那儿，快走，快走！臭牛，死牛，笨牛，大笨牛！哼！哎呦，还在生气呢？怎么办啊？哦。铁扇，铁扇妹妹，铁扇妹妹，干嘛？还想打架呀？哎呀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我是来道歉的，刚刚是我不对，我就是想玩一下你的扇子嘛。你不用道歉，拿去玩吧。别扇了，我这芭蕉扇啊，要配合着咒语才能发挥作用。咒语好吃吗？你怎么净知道吃啊？你个破孩，跟牛魔王一样笨。嗯，笨死了。铁扇妹妹，你看刚刚牛大哥那么袒护你，肯定是心里有你。你怎么看呀？我不知道。这莫非你也喜欢牛大哥？那我这就去告诉牛大哥，让你们啊有情人终成眷属。破猴，你还我扇子！臭牛，笨牛，死牛！臭牛！哼，臭铁扇，真小气，连个扇子都不给我玩，哼，我才不稀罕。悟空，你脾气怎么还这么大呀？再说你是个女孩，也不应该。不应该什么？没有不应该，就应该这样。哼，悟空，不生气了啊，不就是一把扇子吗？给你。
不成器了啊。你说，就因为这一把扇子，是他的错还是我的错？你的错。嗯？为什么？因为他笨。你个畜生！哎，悟空，悟空。老君，请自重。混账话！你是我炼的金丹，我本该吃了你的。铁扇，铁扇！哎，日子过得真快，你都长这么大了。你的朋友来了。珊儿，嗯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哇，喜欢吗？嗯。珊儿，在你心里如何看我？你是一个特别可靠的人。珊儿，嗯。我喜欢你。说什么呢？不能接受。珊儿，难道你不喜欢我吗？有些事情你不懂。我是太上老君的金丹所化，我们不能在一起，这都是天命。我才不管什么太上老君，我才不管什么天命，我只在乎你。笨牛，收敛一下你的脾气吧。我把这个送给你，当你生气的时候，就戴在鼻子上，想一想，想一想我。珊儿，珊儿，珊儿！哎，铁扇呐，你这一切都是于事无补啊！我喜欢牛魔王。你说的这些，为师当然知道。难道就没有办法摆脱太上老君吗？师父，我求求你帮帮我。铁扇，这一切都是天命啊。正所谓天命不可违啊。师弟不闻天上事，缘何却往天上来？师兄，那女娃如今已长大成人，何时将其带走啊？怎么了？给你惹麻烦了？麻烦倒是谈不上，只是菩提生怕酿成错事啊。直说。师兄，如今那女娃已长大成人，你若再不将其带走，就不怕玉帝知道你金屋藏娇，夜里摘花吗？
就不怕给你造成些麻烦吗？哦，何人能麻烦到我？你不说，又有何人知晓？给我一些时日，我自会处理。如此便好。还有，师弟啊，你要知道，闲事管得多了，会打扰自己清修的。请吧。好。不知道是不是啊？善儿，嘿，牛大哥，哎呀！别想了，越想心越烦。你心里怎么想的，你就怎么去做啊。真的吗，悟空？嗯。去吧，去吧，去吧。嗯。嗯。嗯。你放开我！善儿，你为什么不能接受我？上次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善儿，我要听你的心里话。好，那我告诉你，我是太上老君的人。我不信。善儿，跟我走吧，咱们隐居山林，这样就不会被打扰了。牛儿，这万物皆有命数，那因果自有轮回，你与铁扇的缘分未到，切莫强求啊。师父，我是真心爱铁扇的。善儿，善儿。师父，徒儿真心喜欢铁扇，还请师父成全。这都是天命，天命不可违呀。天命，师父，你法力通天，为何不肯帮我？莫非你怕那太上老君不成？罢了，罢了。你走吧。师父，您不要徒儿了。不要再叫我师父，我也不是你牛魔王的师父了。师父，走吧。师父，thank you.
贵磕三头，别恩师。徒儿以后不能再侍奉师父了，还请师父保重。平天大圣旗号，平天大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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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老牛，多谢诸位兄弟抬爱。今后只要有我老牛在，我保诸位兄弟衣食无忧，有福同享。来，干！大家吃好喝好啊！兄弟们来了，辛苦了。吃好喝好，兄弟们好。吃好啊，吃好吃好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好久不见，大哥。恭喜大哥获升平天大圣。恭喜大哥，恭喜大哥，恭喜大哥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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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悟空呢？这，悟空因为大闹天宫。被封印在了五指山下。什么？马上召集兄弟，攻打五指山。大哥，大哥，这可是逆天而行啊！就是啊，兄弟们，我老牛有难，明日攻打五指山。攻打五指山！攻打五指山！攻打五指山！悟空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来了，不要怕，我来救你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我本是孽障所化，你们想要救他，就必须用爱来感悟我。爱。咱们兄妹几个，只有二人真心相爱，救出悟空，就靠你俩了。啊？对了，大哥，你别闹。兄弟，你难道不肯救出悟空吗？对呀。对呀。大哥，不是我不想救悟空，是他刚才说了，要救悟空的话，只有他和他的力量才能救他。但我不是他和他呀，要救他的话，只有他和他才能救他。他说了，要是我和他的话，是根本救不了他的。大哥，你明白吗？嗯，那就辛苦你俩了。不是，大哥，你没明白我的意思。
他的意思是，是他刚才说了，他要救悟空，只有他厉害才能救，但我不是他的太阳，所以他要救他，他才能救。他说的是我，那我是救不了他的，你明白我意思吗，大哥？没有想到你们的情感这样的错综复杂，现在不是捋情感的时候，先要救悟空啊。不是，大哥，这不复杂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要想救他的话，只有他和他的两个人。蓉蓉，咪咪，大哥，我就说他才是他吗？我看出来了，悟空，大哥，你没事吧，悟空？我们走。大家小心！哼，猴子，回来！哭，兄弟几个一起上！来！收！他们五个人都不堪一击，还有我呢，拿命来，上，找死！住手！铁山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求你，放过他吧。我说你一天天跟个木头人似的，原来纠结在于此呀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小子，你死定了。不要，不要！天尊，你难道不怕我把你的事情告知天庭吗？就算你是三清之首，但是在千仙万佛面前，你的下场将比孙悟空更惨。哦，好啊，你死不了了啊！太上老君，你千万不要让我出去。但凡我要是出去，定将你挫骨扬灰啊！啊啊！五百年了，你还想他？你应该知道，凡是与正道作对，都不会有好下场。当年要不是你求情，他早就被打回原形了。我已怀有身孕。什么？我已怀有身孕。那你倒是有了能要挟我的成本了。铁山不敢，
铁扇之乡，你能放了他？我可以放了他。也可以放了你，还可以放了你们的孩子。太上老君啊！牛牛，牛牛。在这儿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走啊！我不走。快走！我不走。他不用走，你也不用怕。是我让他来的。500年了，他的心里一直有你。既然缘不可断，我莫不顺其自然。你可愿娶铁扇为妻？天尊驾到，小虎有失远迎。小鱼，你先出去吧。嗯，去吧。老狐王近来可好啊？哎，时日无多呀。哎，这一切都是劫数所致啊，就连本尊也毫无办法呀。此次前来是有事相求啊。但说无妨。狐王可知那牛魔王？500年来名声鹊起，号称平天大圣。那牛魔王正是本尊的徒儿。此次来是想让你把你家小玉许配给他，可好啊？他是有妇之夫，我岂能让小玉成妾呀？狐王有所不知啊。真如此，爹，爹。爹。
女啊，爹也是风烛残年，即将死去。爹死了以后，你一定要找一个强者做靠山。不，爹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你，我只要和你在一起。不要胡闹。爹死了以后，就去投靠牛魔王。爹，他都结婚了。结婚怎么了？结婚也阻止不了你和他在一起。况且，我们手里还握有他的秘密呢。爹，什么秘密呀？你昨日在外偷听，真当爹老了不成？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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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要走了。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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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。使劲儿啊！使劲儿，使劲儿！哎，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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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使劲儿，使劲儿，使劲儿，就快出来了！快快！生了，生了啊！生了，生了！生了，生了！生了，生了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呦，哎，好嘞，好嘞！哎，生了，生了啊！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，是个公主。好。哎，孩子见不得风，我先去把他包上啊。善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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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辛苦了。善儿，你给孩子取个名字吧。你取吧。我笨。臭妞。我看孩子刚出生，是挺通红，不如叫他红孩儿吧。红孩儿。好，叫红孩儿。我当爹了，当爹了。当爹了！娘，哎，小妞儿，什么呀？是啊，你是牛魔王？我不是牛魔王。那你头上的犄角是什么？牛魔王。哎。我爹临终前让我在这里等你，说你是我的真命天子。你好可怜啊。感谢牛大哥赠予住所，小玉无以回报。无需多礼。是小玉不够好吗？臭牛！善儿，你敢背叛我？你听我解释。解释？你手干嘛呢？
善儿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你护着他，善儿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善儿，你不要去，我怕你会后悔。孩子，你爹不要我们了，以后我们该怎么办呀？不哭，不哭。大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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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事儿？干我们什么事儿啊，大嫂？大嫂，大嫂，你找我们？你大哥不要我了？怎么可能？不要我？不会吧？我就知道。你怎么知道？只要你们肯帮我，这元神丹就是你们的。元神丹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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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元神丹，我们一定会帮你的。牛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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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怎么来了？五百年不见，我们想你啊！就是，牛大哥，我们多久没见了？是啊，是铁山让你们来的吧？大哥，五百年不见，甚是想念。我们今天不醉不归，多喝点啊！来来来，喝喝喝！来来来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喝，喝，喝，来。哎，这个酒好烈啊！是，给大哥上酒。来来，大哥，大哥，你也知道，是大嫂让我们来的。别跟我提他。来，大哥，咱们喝酒。哎，大哥，来喝喝喝。哎，对对对，喝喝喝，快快快！喝喝！小玉，拿酒。牛大哥，你别喝了，你受伤了。你也不听我的了吗？拿酒！大哥，别生气呀！哼。来，大哥喝酒来。哥，大哥，真喝多了，大哥。走，走，快一点，走。嫂子，嫂子，嫂子，威哥，小嫂，你和大哥挺配的。但是你对不起大嫂，我们真的要杀他吗？我害怕。哎呀，长这么漂亮，杀了不就可惜了吗？嗯嗯。走。哎，牛魔王，这都是你自找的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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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！小玉，小玉，小玉。Thank you.
射！二师兄，你怎么不理我呀？沙师弟找我。哎，沙师弟，师兄有难，你帮还是不帮？不帮。沙师弟，师兄知道你一直都喜欢小白龙。但事实呢，小白龙一直对我余情未了。不过你也知道的，我一直都喜欢大师姐的，所以我希望你能帮我转移目标。你怎么转移啊？看我的。二师兄，稍等。二师兄跟你说什么？他说你没大师姐好看。他怎么能那么说我呢？对呀，但是。我，我觉得你比大师姐好看。真的？嗯。算你还有眼光。你看那个星星，多好看。还可以。你真觉得我好看呀？嗯。是你指使他们做的吧？我只是想教训教训他。你，山，500年，我牛魔王赢得了天下，却偏偏输你一人。你走吧，我不想再见到你了。你说什么，牛魔王？你说什么，牛魔王？你难道忘了你曾经对我的誓言了吗？啊！这么多年，500年，我们才在一起。你现在居然为了一个狐狸精，你和我分开？珊儿，并非我不懂这500年的感情，我是笨，但是我不傻。你是否对我有所隐瞒？没有。
我从来没有隐瞒过你。善儿，那红孩儿是我的孩子吗？ 炼丹炉里500年，生不如死，我万念俱灰。只有你，才让我活到了今天。善儿，你我缘尽。 八戒，你跟上啊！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哼，还能怎么办？当然是先抓住唐僧了。可是悟空他……哎呀，现在管不了那么多了。我们只有先抓住唐僧，吃了这唐僧肉，功力才能大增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打过太上老君啊！大哥，我们被困在这八卦图里这么久，牛魔王都没来救我们。 结拜兄弟，哼！师傅又去哪儿了？哎呀，师傅又被妖怪抓走了！追！大师姐。 我们该怎么办呀？武圣的武功相当厉害，我们不能硬闯，只能智取。大师姐，你干啥呀？干什么？大师姐。 我有点肚子疼，想先上个厕所。你闪开！悟空，啊，大家，悟空，师傅，师傅，哎呦，哎呀，不行了，师傅受不了了。哎，二师兄，师傅，别，管不了那么多了。哎呀！ 好舒服呀！你把八戒的屁股吃了吧？你也不嫌臭？好臭啊！哎，雕虫小技。 我是个细皮嫩肉的和尚，丫鬟就是打我。快点进去！别动！别动！快点！我自己走。快点！快！我自己走。啊！小玉，对不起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让我成为一个真正的男人。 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天，我都非常开心。但是我不知道，这是不是爱情？因为我的心里依然住着铁山。你走了。
我很难过。从此刻起，你便是我的家人。小玉，你放心，我会让你安息的。牛大哥，悟空，你不是保唐僧西天取经了吗？大哥，武圣他们抓了我师父。什么？又是武圣？怎么，他们？他杀了我的家人。悟空，咱们今天新账旧账一起算。武圣，出来！出来！是你们。武圣，我待你们如兄弟，为何杀我家人？好你个薄情寡义的牛魔王！500年前，我们兄妹五人和你一起去救孙悟空，结果却被困于太上老君的八卦阵内。这500年来，我们饱受煎熬，你却视若无睹。你眼里只有孙悟空，你把我们当什么？兄弟，殊不知这500年。我也被太上老君封印在火焰洞里，生不如死。哼，大哥，莫要跟他废话。牛魔王和铁扇公主成亲之日，主婚人便是太上老君。这件事，一定是他跟太上老君串通好的。你，上！别碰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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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唐长老，取经路上艰险重重，还请诸位保重。多谢牛施主。悟空，好好劝劝他。牛大哥，悟空，不必说了。这500年，虽然我们没有相见。可你的事情，我却有听说。你真的对他一点眷恋都没有吗？我恨。天地万物，哪怕是神仙，也有做错事情的时候。做错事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不肯原谅。无论怎样，毕竟他和你相处了500年，事情。一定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，这一切都是天命。天命？何为天？齐天大圣，大闹天宫，流传三界；平天大圣，独霸一方，名声鹊起。可到头来呢？你被压五指山下500年，我被困炉里，饱受煎熬500年。我恨我自己没能照顾好我心爱的人。天又何在？道义何存？只不过是个人的一己私欲。若是这样，我偏要逆天而行。你我的内心都住着一个强者，要想成为强者，必将经历各种磨难。
你我都有各自的修行，回去吧。保重。师父。嗯。善儿，本牛并非忘记了咱们的誓言，不离不弃。只是我没能完成自己的诺言，要为了身边的人变得更强。善儿，待我回来时，定会用一生相伴。紫气东来，太上老君，你来的正好。你要去哪儿啊？当然是去找你了。那你不用去了。太上老君，你自以为是天道，可以掌控世间万物，却不懂得人间真情，真是可悲呀！今天我就要逆天而行。太上老君，500年了，你还是这点伎俩，一点也没有长进。500年了，也不是没有长进。老君，你老了。住手！是。他抛妻弃子。抛妻弃子。就算他再无情，我们也是夫妻。你就饶了他吧，善儿。对不起，我们来世再做夫妻。当年不杀你，便是因为他求情；今日必杀你，却是同样的因。师兄，这牛儿怎么说也是我的徒弟，这种教徒弟的事儿，就不劳师兄代劳了吧。当年孙悟空我已经忍了，今天这个又是你徒弟。菩提，你该不是教徒弟怎么跟我作对吧？今天我帮你清理门户好吗？师兄，请了。菩提，当年你为了同门忍住不跟我动手，今天却要为徒弟破例。师兄，你我同为三清之一，实力不相伯仲，如此斗下去，怕是要斗上万年了。三清？你跟我说三清，灵宝不还是败在我手里？哼！走。师兄，你我不相上下，
可斗上万年，菩提有的是时间，可你掌管天庭那么多事儿，你有时间吗？直说。既是小牛得罪了师兄，不如将其打回原形，重新修炼可好？可以，让他照顾好铁扇，因为没有下一次机会。扇儿，对不起，我不能再照顾你了，我要先走了。不要，不要，扇儿，一定要照顾好咱们的孩子。这一切都是命。师父，命中有劫，劫数难逃啊。师父，怎样才能逃过此劫？铁扇，以后只要你一直陪在这小牛身边，他一定还会化成人形的。是个有情有义的大英雄，我以后也要成为像爹一样的人。好孩子。铁扇，今日就用你的血来赎罪。娘亲，他们是谁呀？你呀，真是个小屁孩。他可是我们狐族的姥姥，当年玉狐狸的死是个意外，我只想教训他。哼，不知廉耻，受死吧。